在野柳这边的情况呢，野柳也下起了暴雨，而且可以看到已经扶正安全帽，因为风势一阵一阵的很强，刮起了8级强阵风，海浪也直接打上了岸边。野柳最新交给记者严胜芬。好，这里关心8位台风呢，暴风圈已经出陆。那接下来所在位置呢，就在新北市野柳这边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呢，现在风势雨势是相当的大。那我们再看一下后方呢，这个海水呢，画面呢是相当的震撼，因为这个浪呢是一波接着一波打上了消波块，甚至呢是直接吞噬了消波块，一路呢打上了岸际哦。尤其呢现在是刮起了8级的阵风哦，所以这个海面呢也被强风吹的，现场是白茫茫一片。那我们再看到呢，一旁的这个树呢也被强风吹的左右晃动哦，而且也不止如此呢，就连刚刚我们在车子上的时候呢，整台车呢也是不断的晃动哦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其实呢现在呢一旁呢就是地质公园，但是因为地质公园呢已经因为这个台风的关系呢，所以已经休园了3天哦。那我们看到现在呢，其实在这个岸边呢，通通都拉起了封锁线，但是呢也因为强风的关系，通通呢都被吹掉了。而且就在刚刚我们的手机呢也收到的巨浪告警的讯息，所以也是要提醒观众朋友，因为现在呢浪呢是非常的大，而且气象署观测呢现在浪高已经高达了5.2公尺哦，所以也是要提醒观众朋友，在台风天的时候呢，尽量要远离岸边，避免发生危险。以上这样最新，再把时间交回给棚内主播。